3年前的 iPhone 13还能用多久？这部 iPhone 13是一位同城粉丝送过来的。粉丝说他本来打算买一部 iPhone 16的，但是手里的这部13香依然很香，准备换块电池再战3年。据他描述，这部手机从1个月之前就开始电池不耐用，每天上班还没到下班就没电了，出门总是要带着充电宝才行，极其的不方便。客户说他通过抖音找到了我们的，今天有时间过来让我们帮忙更换一块电池，再做一个整机清洁。我和他说，你们的要求就是我们的常规操作。这部 iPhone 13我们采用移植一块高容量电芯方案，这样换好后不会出现未知部件提醒，并且容量提升的更大，使用效果堪比新机。接下来就是更换电池的整个过程。如果您手机电池也不耐用，刚好有需要更换电池的需求，可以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下单后可直接到你附近的急修匠门店更换即可。我们提供的维修标准是精细化维修和精湛的维修技术，让您收获最优质的服务。